这就是名副其实的雷残，因为机车骑士呢不守路况，遇到90度转弯的时候来不及反应，直接冲进稻田里。开车开到一半，竟然看到骑士摔到稻田里。目击民众吓傻，赶紧下车查看，小摔车的阿贝还能开口说话。民众看他没有受伤，上车离去。而这段画面被PO上网后，网友说真的是名副其实的勒惨。事发地点位在彰化和美一处产业道路，四周种满稻田，前方是笔直的道路，突然遇到90度的大转弯，骑士才会来不及反应，而转角还挂上了反光镜，但没注意还是很危险。应该不是零售机会啊，阿伯刚刚说怎样那段没没没人没怎样啦，还会看机车的，我你看就知道了，你现在看我有些视线直角。阿贝360度翻滚，连人带车摔到稻田里，幸好底下是松软的泥土，没有受伤，只不过离开时全身沾满泥巴，模样真的好糗。记者林一峰彰化报道。